初春野钓为何只差2-3米的钓点，别人连竿你钓不到鱼呢？为何昨天能够连竿抱护的钓点，今天却一口没有呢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看水下，找出原因就知道应该怎么应对了。我把这段时间在相同地点连续测试的水下鱼情进行了多次对比，尤其最近2天鱼情差异很大。我把这些发现与大家分享，希望能提供有用的参考。3月11日多云，气温7到17度，南风。上午8点，我在种草区的边缘、草洞以及水域最深处分别打下窝料，放下水下摄像机记录鱼情。在1.8米深的种草区边缘，全天仅看见几次过路鱼和1次鲫鱼的试探性吃饵，鱼情可谓是惨淡。而在1.8米的种草区内，虽然鱼群活跃，但大多上浮游动，少有试探，窝料也难以发窝。然而在2.2米水域最深处，窝料一到位就有鱼开始试探。随着试探频率的加快，鲫鱼逐渐放下警惕。虽然进食速度并不快，但长时间的有鱼群在进食，窝料在几个小时之后被一扫而空。第二天3月12日，天气依旧多云，气温8到18度，南风。我再次在相同的地点进行测试。1.8米的种草区边缘依旧鱼情不佳，而种草区内鱼群从离底的状态逐渐开始试探，并大胆地进食窝料。虽然警惕性高，但进食频率逐渐加快，到天黑的时候窝料几乎被吃光。而2.2米最深处却出现了截然不同的情况，窝料到位后，底层鱼群逐渐上浮，随后便消失无踪，直到天黑也未再见鱼影。看到了吗？连续2天的测试，温度相似，天气一样，都是南风的情况下，鱼情却差异很大。最主要的差异有2点。差异一，2.2米最深处在11号当天鱼情很好，而12号温度仅上升了1度的情况下，完全就没有发窝，后期连鱼都看不到了。差异二，同样都是种草区，相同的水深，12号当天种草区的窝点发窝效果不错，而距离2米之外的种草区边缘只有过路鱼，根本没有发窝。深水处为何第一天鱼情很好，第二天却完全没口呢？种草区为何只差2米的距离，鱼情却是天壤之别呢？当我仔细观察这2天的天气温度数据之后，才发现问题出在这里。11号7到17度，多云，南风，水面温度最高达到18度，但3个测试点的水底温度是11、13和17度。草边和草洞水底温度低，水面温度高，鱼出现上浮的状态。深水水底与水面最高温度只有1度之差，鱼没有上浮，开口好。12号温度8到18度，多云，南风，水面温度最高达到了23度，而3个测试点的水底温度是17、20和20度。所以种草边鱼上浮了，而种草区内由于厚厚的水草覆盖，水面温度跟水底温度几乎一致，所以鱼没有上浮，而且开口好。但深水水面温度达到了23度，所以深水的鱼开始上浮，并没有发窝。那为什么种草区内和种草区边缘只差2米的距离，在种草区发窝的时候，种草边缘却没有鱼光顾呢？其主要原因有2点。第一，我们从上方的温度可以明显的看出，种草区内温度比水草边缘高3度，而鲫鱼的舒适度为15至25度，所以12号种草区内温度为20度，属于鱼体最佳舒适度，鱼情表现最好。而2米之外的种草区边缘水温低3度，这就是没有鱼光顾的原因。别说3度的温差，有时候就是1度的温差，也可能就是连竿和空军的差别。其二，种草区内由于厚厚的水草覆盖，鱼的安全感高，警惕性就低，开口就会更好。所以说钓友们不能只看表面2个钓位只差2-3米的距离，可能水下环境和水深温度就有稍微的差别，而稍微的差别可能会导致鱼情差别很大。同样，我们表面上只看到2天的天气温度一样，但我们看不到的水温却悄然起了变化，很可能头一天连竿抱护的钓点，第2天鱼群迁徙造成空军。春季是温度变化的季节，也是鱼情变化最大的时间。钓友们想要在春季野钓取得满意的收获，还需在实际垂钓过程当中，根据天气、温度和鱼情的变化进行合理的调整才行。建议春季进行娱乐性垂钓，留大放小。我是悠然，咱们下次再会。